好可怕哦！天哪，坠机耶！这是2015年 G1235航班坠毁的真实录像，画面中可以清晰地看到，飞机已经发生了严重的倾斜，并径直向台北南湖大桥撞去，最终在与前方出租车发生剐蹭后，坠入到了台北的基隆河里。而此次事故一共造成43人死亡，17人受伤。那么，飞机在坠毁前究竟发生了什么？时间回到2015年2月4日早上10点51分，台湾 G1235航班在得到松山塔台的允许后，准备按照原定路线由台北飞往金门。而这架客机上还配备了经验丰富的飞行员，其中机长廖建宗曾是军队优秀飞行员，有着将近5000小时的飞行经验；副机长刘自忠则是有着7000小时的飞行经历。此外，本次航班还配备了一名飞机观察员，并且这架飞机归属于台湾复兴航空公司，在当时也算得上是比较先进的民航客机，其型号是 ATR72600，飞机上还搭载着2台惠普的涡轮螺旋桨引擎，这使得其动力方面十分的强劲，在燃油消耗方面也很省油，一般会用在较短距离的飞行或者区间飞行。上午10点52分，飞机顺利从台北松山机场起飞，在到达一定高度后，机长便开启了自动驾驶模式，并在设定好飞行速度以及高度后，便开始整理接下来的检查单。而 G1235航班此次的飞行是需要穿过台北市区，可由于下面的人口众多，一旦发生任何问题，那后果是不堪设想的。所以飞机每次经过市区时，机组人员都会打起12分的精神。然而，令谁都没有想到的是，飞机在起飞1分钟过后便出现了一系列的故障，主驾驶舱内的警报器突然发生异响，紧接着便显示了飞机2号引擎停止运转。见此情形，机长廖建宗立即关闭了自动驾驶后，开始手动操作飞机。此后，在后方的乘客同样也察觉到了引擎停止运动，可是他们却表现得十分不在意。而在驾驶室内，机长正准备返回松山机场，由于此时的飞机仅靠一个引擎运作，在速度以及飞行高度方面都出现了误差，但该客机在单发引擎失效后是能够继续保持飞行的。可一番操作下来，机长不仅没有解决引擎停止问题，反而使得2号引擎也开始逐渐熄火，一时间人心惶惶，就连经验丰富的机舱人员都被这一系列问题吓到。此时飞机距离地面的高度仅有几百米的距离，任何失误的操作都有可能让飞机坠毁，于是连忙让副机长联系塔台，自己则是控制操作器迅速拉升飞机。可为时已晚，飞机的2个引擎都已经失去动力，并不受控制的朝着地面急速坠落。好可怕哦！天哪，坠机耶！这是2015年 G1235航班坠毁的真实录像，画面中可以清晰地看到，飞机已经发生了严重的倾斜，并径直向台北南湖大桥撞去，最终在与前方出租车发生剐蹭后，坠入到了台北的基隆河里。而此次事故一共造成43人死亡，17人受伤。那么，飞机在坠毁前究竟发生了什么？此时飞机上的乘客惊慌失措，还不明白发生了什么。只见飞机呈侧身状态，在与高架桥发生碰撞后，坠落在台北基隆河里。好在当时的基隆河正处于枯水期，水位下降得很慢。与此同时，塔台在雷达上看到G1235航班消失时，管理人员立即启动了应急方案，并联系距离失事地区最近的搜救人员立即出警。而在机舱内的乘客被这一情况吓到惊慌失措，好在救援人员及时赶到，并展开了一系列的救援。此时岸边的群众也在对失事人员进行祈祷。事发过后，台北地区出动了约90辆消防车、28辆救护车等等，而他们在将飞机里的幸存人员救出后，也是把飞机残骸打捞出来。最终，此次事件导致机舱上的58人，有43人不幸遇难，其中有28名大陆旅客不幸失去生命。随后，相关人员也是对飞机残骸进行了证据搜寻，为的就是确定G1235航班为何会坠毁。而就在事发当晚，调查人员就已经取得了第一份证据，那是来自一辆车辆上的行车记录仪影像。上面清楚地显示了飞机在坠毁前的画面。在失事前，飞机几乎是以侧身90度角向左前方倾斜而下，而调查人员一眼就看出了是左侧引擎出现了问题。在随后对残骸上控制系统检查时，并没有发现任何故障问题。可就当检查右边引擎时，却惊讶地发现引擎状态全部呈顺桨状态，这就表明飞机坠落并不是一次简单的事件，同时也让这一事件变得扑朔迷离。随后，通过研究该引擎的基本构造后，发现引擎出现自动顺桨是被一个传感器所控制。如果说该传感器检测到该引擎失效时，就会使得螺旋桨顺桨，而调查人员并没有发现引擎失效，这就足以证明是传感器发生了故障。果然，在之后调查人员发现传感器上的一个焊点发生断裂，但百思不得其解的是，即便是如此，也不可能使飞机坠毁，因为
该飞机是能够在单个引擎下依旧保持飞行的。之后的时间里，他们又发现了1号引擎的油门是在人为情况下关闭的，这就说明是机舱内部人员手动关闭的1号引擎。好可怕哦！天哪，坠机耶！这是2015年 G1235 航班坠毁的真实录像，画面中可以清晰地看到，飞机已经发生了严重的倾斜，并径直向台北南湖大桥撞去，最终在与前方出租车发生剐蹭后，坠入到了台北的基隆河里。而此次事故一共造成43人死亡，17人受伤。那么，飞机在坠毁前究竟发生了什么？随着调查的深入，相关人员在黑匣子中得知了事情的真相，那就是在飞机2号引擎发生熄火通知后，机长廖建宗却在切换为手动驾驶后，还准备将1号引擎的油门收回。这种做法无异于是火上浇油。就单从这一点对话以及操作中，就已经得知了他们在飞机发生故障时，并没有第一时间去检查问题，而在飞机的显示屏上是会出现相应的解决方法，机长只需要去按照步骤就可以解决该问题。可他却选择了最为致命的方法，明明是飞机的2号油门出现了熄火情况，他却选择收回了1号引擎的油门，这极大的下降了飞机的飞行速度，从而导致两侧引擎全部失去动力后，飞机的飞行状态开始向左倾斜。而按照相关规定，在出事时，机组人员通常是会进行交流，而在之后的录音中，调查员得知了副机长曾阻拦过机长的操作，可是由于机长在遇到这一情况时十分的紧张，并且在打断副机长后要求他提供返回的航向，直到飞机到达1千英尺后，机组人员才发现引擎关闭错误。机长廖建宗想要立即启动1号引擎，然而此时已经是为时已晚，一切都已经来不及了，最终才导致了飞机坠毁。在得知事情原委后，让相关调查人员不理解的是，明明是一位经验丰富的机长，为何会犯下如此低级错误？直到调查机长的个人档案时了解到，他的基础训练中有一项是不合格的，并在突发状况时很容易出现紧张状态，同时也会显得十分慌乱。在没有好好了解事情原委后，就做出了错误的决定。为此，他还曾被一名航空公司辞退。那么，复兴航空公司为什么会选择录用他呢？原因竟是由于复兴航空公司当时的人员量大，并且还会盲目的进行扩张，这也就使得复兴航空这样的支线小公司不容易留住业内顶尖的人才飞行员，所以才把有瑕疵的机长录用。而 G235 航空客机是有着先进的自动化系统，但该机长使用这架飞机飞行了仅约250小时，从而引发了此次事件的发生。此外，调查人员还对该事件进行了真实的模拟测试，为的就是测试机长在不关闭自动驾驶时，飞机还会不会发生坠毁。可结果显而易见，在事故发生时，只要机长按照系统提示的操作后，是能够保持原有的飞行高度比继续升高，并不会出现坠毁事件。这也就说明了，在遇见类似事件时，飞机是可以很好的处理该情况。在2015年2月11日这天，还举行了赔偿协调会。在一系列协商后，最后每位遇难者家属获得了大约295万元的赔偿金。而该航空公司在经历这一事件后，公司的生意口碑一落千丈。最终，在2016年11月22号这天，复兴航空公司宣布了破产，并在全面性的停掉航线后，下令解散了公司。至此，G1235航班坠毁事件宣告结束。